平衡，那个都没听见啊，我老啫。香爷啊，哎呀，感觉看到我香甜呐，哦，哇，想这样看到这样子。哇，在海上喝野水特别好喝。干杯！干杯！漂亮，你们漂亮，过来。爽！哎，换干了。快哦！好，我刚出来哦。啊，落掉你头上就当时落掉耶！快打！约了啦！吃饭。哇，good size。OK。 100多跟200开的，200多。啊，我们的寿司大师在杀这东哥。堂哥，不是很血腥咩？到时候打马赛克就可以了，黑白，没有政治打马赛克。黑白。起婴儿皮。你说他日本人的那些刀机挺啊，我们的刀也不错嘛。拉不动嘞。我们的鱼狗更厉害。对啊。可以啊。啊？哇，那个鱼皮一个 MM4。对。
一些地方就很薄，有一些地方就一个 M 部够力。它靠近尾巴那边比较厚。哦。那边尾巴这一带比较厚。 OK。上面就薄。OK。 进到10班呐、10班，来再来，哇，good size 哦，比阿本还要大只哦，哇，有水班啊！哦，应该不会断到这边。放心哦，有水班啊！没有打到。哦，漂亮！我看我吃点面这个波登脚啊。 有吗？没有哎、勾到你的身子就有了。反流啊！会流进来的没有可能的。 没有可能会流进来。哇，老弟！哇，然后。 有吗？没有。有，那一直搬。有东哥跳过两个。对。哦，应该有拍到。是啊。有啊。大力点。
中了。哇！哇，包桶，还有吧？石头啊！屌！啊，干嘛喽？今天是第3天，然后我们又要从傍晚直到去明天早上，然后就回航。然后希望今晚上让我们爆桶吧。OK， 我一下见，拜拜。啊，我走过嚟，我走过嚟。放线嘛？哎，后面要放线吗？后面中了。放线！啊！上啊！哇！马脚！
还给他没有？大哥，不是。出水嘛，不然你有没有出水啊？这是大只哦。这边吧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往底，往底。哎妈的，没有。哎呀，丢了。哎，这位自己哦，来，快，喂，来。对，到，到。来嘞！哈哈。啊？哥。哦，不行，不行。错了，回来，回来，走。对了。邊個咁食啊？頂佢，頂佢。有冇彈咗啊？彈咗啊！咩送錢啊？頂你個高喂！啊！我睇高啊！我睇高，OK OK。哇！威武走過來啊！还尾，还尾。我还有一个要。都累了嘞。
哇哇！开动喽！啊！来一次死一次哦。不会折啊！
OK， 我们呢现在就休息一下，因为水流不是很美。那我们呢就找点吃的吧，待会儿过来。来，解释一下，讲一下怎样抓那只螃蟹。用线来捆啊！前面马就来了，前面马就来了，马就来了，上了。喂，这是可爱刀。刚刚好啦。就刚刚好给你绑到是整个身体哦。我服了你啊！人家我没有钓到鱼。Good morning 啊！现在我们呢就要回港啦，然后呢，现在在大收拾当中，进着河口啦。小心小心！该死哦！是中的哦。好，好。3 kg。记一下哦。哇！也要杀人。他不标啊，手刀丢掉了。哪里这个？啊，那钱到哪里 OK， 来，谢谢追唱我们的船长阿六，一哥 Power。我们这一趟的马交总数接近200条，大大小小，去到哪里都狂咬。钓底鱼的时候，摆尾斑，两只上全部都是蛮大的 size 的。然后呢，如果是说有兴趣要上这2船的话呢，我会把阿六的联络号码会放在下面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请给我一个赞、分享，还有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 ，OK？ 怎样都好，我们还是要谢谢阿六，谢谢你。我们明年再来啪他，呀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前面等，前面等。回也是死，不回也是死的，不如来，我们吃午餐喽。干真子。睡在那边了。
不能够这个。西部拉萨，做米粉呢？哪个？